原标题：国事象征，盛唐过年时的朝会是什么场面？历朝历代都有举行早朝大典的惯例，唐朝的朝会基本沿袭了前朝的旧俗，是日辰天子做早朝受百官祝贺新年。每年正旦还蒙蒙亮，曙光未开之前，朝贺活动就开始了。宰相、三司使、大金吾等文武百官身着华服，以画竹百驹拥马方步向城，而长安城也因百驹要揭幕，为之火城。杨巨源在其元旦城里逢集摄人诗中，则突出表现了朝贺队伍整齐的仪仗和庄严肃穆的氛围。华夷文武贺新年，双杖摇台风缺钱，一片彩霞迎暑日，万口红烛动春野，称商山色和元气，端冕炉火叠月烟，共说正初当盛泽，试过西问群贤。除了在京的朝官外，各地方官也要携各地方特产作为贡品，远赴京师来行元旦朝贺之礼。唐帝国的繁荣昌盛，使得元日朝会异常盛大，整个活动不但有内外朝臣向皇帝贺岁，而且各少数民族政权和附属国的统治者也都奉聚礼前来向唐皇帝贺政，与唐帝国交好。唐太宗正旦临朝道：“百蛮奉侠进，万国朝未央，贺斗眼冠盖，分轮胜服章。”与京飞驰道：“钟鼓镇眼郎”，足以尽显唐王朝硬硬大国气派。王建元日早朝诗曰：“大国礼乐备，万邦朝元正，东方色未动，冠县门已迎”等等诸如此类的诗句不胜枚举。唐王朝借万国来贺政的好时机，展示国威，弘扬国法，施政外交，这无形中也促进民族间的交流融合。元旦朝会礼制甚严，诸多方面都有严格的规定，一切程序都必须按部就班，不容有失，否则轻者罚俸，重者贬官。据南部新书卷丁赞：“唐宣宗时期朝贺如逢宰相，即蛛丝火城，悉皆扑灭。或其年五丈，即中书门下率文武百僚一东上阁门，横行拜表称庆。”内臣宣达：“礼部员外郎受诸道贺表，取一通关最高者，拆表斩于坐案上，跪读起。”阁门使银表按入内，却出宣云：“所进贺表，如有太后及宰相率两班赴妻内称贺。”据裴庆玉东关奏记载，大中十一年正月一日，上御含元殿受朝，太子太师卢钧年八十矣，自乐口泉之南部而及殿口，称贺上前，生龙狼缓，举朝服之。至十二年元日，含元受贺，太子少师柳公全年一八十矣，复为百官守。含元殿亭口远，自乐口南部至殿下，立以冕口称贺之后，上尊号圣敬文思和武光孝皇帝。公权物曰：“光武和孝。”御史弹出之，罚一记俸科。七十至是就典解，公权不能克尊典礼，饱而受辱，人多惜之。从上述两则材料可知，宣读贺表的职责往往是由朝中官位最高、最德高望者担当。无论地位与身份是何等尊贵，在元旦大朝会之时，依旧失礼必成无疑。即便是一人之下、万人之上的柳公权，也曾难逃礼法，受人耻笑。宫廷朝贺礼毕，皇帝赐宴群臣，其中饮酒作诗以增雅兴，一则炫耀才学，二来为新年助兴。唐代的诗歌尤其发达，节日民俗更是文人墨客竞技的舞台。历史文献中记载了许多元日朝贺的英制之作，而这些诗作中出现了不少关于君臣共饮交白酒的内容，这是民间风俗与宫廷礼俗互动的结果。据《唐诗纪事》记载，景龙四年（公元711年）正月朔，唐睿宗赐群臣摆宴酒，
群臣多作正旦赋百数诗，祝武平遗诗。绿叶迎春绿，寒枝立岁寒。愿持百叶寿，长凤万年欢。李幼诗尽节凌冬尽，芳心待岁空。能令人益寿，非只设寒香。此类交白酒应制诗为是，时人赞美百数物性，即以表达人青年祝寿的美好愿望。主流的应制诗是描写元日朝会的隆重场面，辞藻华丽，内容极为空洞，多为为帝王歌功颂德和粉饰太平之作。如魏征凤和正旦临朝应召诗云：百灵氏宣后，万国会涂山，岂如今瑞哲麦谷独光前。生教业四海，朝宗引百川。这类应制诗不占少数，从另一个侧面也可以反映出唐代元旦朝会宏伟壮观、规模空前的概貌。宋代元旦朝会状况与前朝大致一致。在元旦大会没有正式开始以前，宫外百官匆忙赶赴朝会，而皇帝此时则带民祭天祈福，希望来年能够风调雨顺，作物丰现。之后皇帝亲临大庆殿正殿，四大镇殿将军立于殿角，悬挂旌旗，设有黄泥仗队五千人，家门填街，气氛庄严肃穆，场面十分隆重。接着干安乐奏响，冠冕朝服的百官、各少数民族使节及诸多藩士向皇帝祝寿，多次跪拜呼喊，祝福皇帝万寿无疆，并献上精心准备的贡品和地方特产。朝贺之礼毕，皇帝要设宴赐酒以慰群臣，各国使节则在使馆宴。在东京梦华录卷六元旦朝会等篇中均有详细记载。正旦大朝会车驾坐大庆殿，有祭胄长大四人，立于殿小谓之镇殿将军。诸国使人入贺，殿庭立法驾仪仗，百官皆冠冕朝服。诸路举人解手一世服立班，旗服二亮冠，白袍清圆。诸州进奏毕，各执方物人献。次日皇帝还要在御园内赐宴，邀请使臣们一同观看射箭比赛，优胜者还获得额外的奖励。南宋时由于政权混乱，正旦大会曾遭停滞，绍兴五年公元1145得以恢复，但国力衰微，朝会规模明显缩小，与前朝不可同日而语。运营默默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